数千年后，小海绵已演变成一个高科技机器人，其住所波罗屋也被改造成了坚固的钢制结构。派大星的脑壳现在是透明的玻璃材质，而曾经繁华的蟹堡王如今仅存一个巨大的电力仓库。反观昔日的机械凯伦，他意外地获得了一个真实的人类身体。清晨，小海绵为自己准备了一堆旧铁剑当早餐，他和小窝吃的脑壳嗡嗡作响。饱食之后，小海绵用其机械鼻子发射激光追逐小窝，但不久就得赶往工作。我下班回家再陪你玩。不可以，小窝窝鸡，你要乖乖待在家里。戴上定制的小帽子，在另一侧，章鱼哥尝试通过网购一个替代机器人来躲避工作，不料这机器人性格叛逆，不愿为他效劳。我真的只能住他家隔壁吗？小海绵前去拜访派大星，却发现他的透明大脑让他无法持久保持清醒。派大星进入休眠充电模式。好吧，兄弟，我下班回家会帮你外带油料。小海绵抵达他的工作场所，现已变身为巨型电池的蟹黄堡。这里的老板谢先生被固定在一条轨道上，我卡在开除你的模式里。被开除真好。没有谁会被开除，别想偷懒，大家都得工作。而整个蟹黄堡已经变为铁质结构，连食材都是金属制成。突然，小窝悄悄溜进来偷食，引起了电路短路，意外卷入了和章鱼哥的一场混乱中。尽管局势混乱，小海绵仍然不忘保持礼貌。随着他们的横冲直撞，整个市场陷入一片混乱。痞老板现在变成了一个无害的发条机器人，无力制止这场破坏。机械的身体在几步后便停止了运转。意外的是，拥有了肉体的凯文现身，伸出他的手来帮助重新启动痞老板。我失控！不好意思，借过，不好意思，借过，不好意思，借过。与此同时，小窝的横行霸道引起了山迪的愤怒，他警告到：闯入我的地盘就要付出代价。原本只是小规模的争斗，却因此升级成为一场全面的战斗。谁敢忤逆山姆记？我要毁掉你们大家！小海绵知道这场混战可能会演变成更大的灾难，他决定建造一道围墙以隔离冲突。他在围墙完工后站在顶端，尽力劝说市民们保持冷静。然而，当局势似乎已无法挽回，所有的市民，包括山迪在内，都不可避免地跌入了海中。所幸这些先进的机器人并未因海水而短路。紧接着，海中的黑影浮出水面，变化为一个巨型的机器人组合体。山迪在控制之下，强制将市民吸纳到自己的机器体内。他还不满足，于是向其余市民抛出接线板，企图将更多的居民拉入这个组合体内。最终，这个巨型机器人突破海面，引发了一场震撼的视觉盛宴。这一幕的离奇程度，仿佛来自另一个维度的叙述。